知道人常常去日本吃糖的人都知道，你如果在打清歌的门口口站一下，你就有听到，因为打清歌都放几天的一首歌，因为他就是要让大家哦，如果在打清歌的时候就有关系，所以大部分都是变成打清歌的主题歌曲。啊，所以这首歌在日本是打清歌的电歌咯。啊，老师要用一下位其他哈，这种发音其他来弹，有一点啊困难。不过今天呢，老师特别要挑战一下这一首高难度的歌，叫做《滚干马奇》，来欣赏一下，大家一定都熟悉的旋律。好，来，我们来欢迎一下这首《滚干马奇》，谢谢。